大家好，今天我非常膨胀，准备来挑战一下这个惠普的笔记本。这机主洋洋洒洒的写了非常多的字啊。他说他找了4家都没有修好，甚至有一家维修员呢把这台电脑评价为活见鬼了。所以我今天呢来捉鬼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大概写的些什么东西啊。第一天中午呢正常使用，下午上班的时候呢发现这个电脑已经开不了机了，然后呢找1号技师那边检测电池坏了，因为他拔了下电池呢就可以开机了。带回家以后呢开了2次又恢复成原故障了，再拿给1号技师，他说主板坏了。接着呢2号技师上钟了，他检测的是显卡供电或者显卡坏了，但是拆装一下呢电脑又好了。不过第3天呢又不能开机了，于是3号技师又上钟了。这个是一个惠普的官方技师，手法可能会正宗一点。他那边检测的是可能是内存供电烧了，3号技师表示搞不定。接着呢4号技师出场了，4号技师检测可能是南桥烧了，拒绝维修，所以呢发到我这里来。这台电脑刚开始的故障呢是时开时不开，到后面呢完全就开不了了。1号技师呢评价为活见鬼，他非常想知道这个电脑能不能修好，到底是哪个鬼在作怪。看了一圈呢我还是比较欣慰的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和我一样。你知道我最害怕的是这个纸条上面出现什么东西吗？维修师你好，我是你的忠实粉丝。如果我看到这个字我会觉得非常尴尬，我感觉你可能也会尴尬。虽然不是我的粉丝，但是我依旧有机会收割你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台电脑目前是什么状态。暂电，插电有待机，这是应该是充电。开机，按下开机，充电电流都没有了，应该是没有开机。具体情况我们要拆开看一下。兄弟们，拆开主板，我不知道该高兴还是该难过啊。我目前的遭遇呢就类似于我娶了一个离过5次婚的女人，可是呢她还是个黄花大闺女啊。这电脑根本没有被人修过，主板上没有动过任何的烙铁，甚至连BIOS都没有上过。碰到这种情况，我呢当然是高兴了，难过的肯定是这个机主了。他这种遭遇就类似于你去足浴按摩，结果那边的人呢，你是想去解决你的问题的，去到第一家足浴店呢，他接待了你说，哎呀，今天不方便，最近我们技师在培训。你当时心想，我靠，这种服务也需要培训，这不是天生就会了吗？去到第2家呢，哎呦，让大堂经理对你说，最近查的比较严。作为我的粉丝，这肯定会愤怒呀！你想，我就来按个脚，你干嘛给我整这么多幺蛾子呢？最后还得老师我这个资深技师亲自上钟。我们先来试一下电池拆掉是一个什么样的电流啊？插电，开机，按下开机键呢是没有任何的反应的。那这会是什么坏了呢？前面4个技师都分析的头头是道啊，什么显卡坏、南桥坏、什么内存供电坏。今天呢我要告诉大家一个道理，找技师呢一定要找老师我这样的资深技师，虽然价格可能有的人会嫌贵，但是技术呢确实是不错的，来回拨弄一下呢就能解决你的问题啊。插电，开关呢是在键盘上的，把键盘拔了，开机，我们可以看到电流呢是轻松跑上去。我们再把开关插上，插电，开机，依旧没有反应。为了让这个网友觉得800块钱用的划算呢，我们再给他做一次插电。我们可以看到电流依旧轻松跑上去。聪明的网友应该已经知道了，这些技师呢都是水货，业务呢不熟练，不像我，2分钟呢就让他缴械投降。什么坏了呢？键盘坏了，就是开关坏了。